基本法委员会副主任梁爱诗呼吁，表明杯葛政改咨询嘅泛民议员要深思熟虑。又话如果政改被否决，政府管治更加困难，香港嘅评级或者会被降低，有能力嘅人甚至会移民。穆子莹报道。梁爱诗出席一个政改论坛致辞嗰阵时话，人大常委就本港政改嘅决定系合法、合情同合理。如果今次政改被否决，政府嘅管治会更加困难。政改通唔过，今后政府嘅管治更加难。市民会归咎任何对社会嘅不满咧，系由于佢哋未能够拣择行政长官。激进派嘅会引起长期嘅罢工、罢课、游行、示威。投資者同遊客會卻步不前，唔再選擇用香港為目標。評級機構會降低香港嘅評分，香港嘅經濟會受到影響，社會撕裂，人心不安。有能力嘅人會移民，呢啲都係可能發生嘅事。佢話：如果泛民堅持杯葛政改諮詢，香港落實普選嘅機會將會斷送喺佢哋手上。希望他們去深思熟慮，你是為了香港人的利益的時候，你是不是要行前一步，總是好過原地踏步呢？而且這個決定是沒有剝奪了香港人的任何現有的權益，而同時呢是給了他們現時未有的權益，就是說每一個人都是有權投票選特首，所以我覺得這個是對香港來說是有好處的嘛。他又說，試圖以佔領中環這一類激烈行動改變中央的立場是妄想，亦都是不得人心。 Now TV 記者莫子瑩報導。